好，关注的是民进党在21号举行了全代会，那么身兼党主席的赖清德总统全程呢是以台语致辞，强调要建立台湾主体性的国家认同。但是蓝营就质疑民进党前后已经执政16年，是要否定过去自己的执政吗？也呼吁赖清德应该正视中华民国。 身兼民进党主席的总统赖清德上任后首次全代会对党内喊话要团结，还特别强调这个。未来我有几项重要的目标：建立台湾主体性的国家认同，让全国人民认识台湾自己的历史文化。 高喊台湾主体性，但在野党质疑，民进党前后加起来执政16年，到底哪里没有主体性？难道对中华民国还是不认同吗？他是打脸陈水扁，打脸蔡英文吗？赖清德一上台之后，完全还在搞意识形态，还在选举。台湾最大的共识应该要认同中华民国这个国家。赖清德也是根据中华民国宪法选上的总统，要强调中华民国。全代会上，党代表台下欢呼，赖清德台上越讲越激动，还全程用台语致辞，只是不知道是忘记还是刻意，内容通篇没提到中华民国。如今权力大集中的赖清德，甚至还脱口这样说：“现在咱的责任是防止言论自由被滥用。”外界质疑，难道是又想搞言论审查？呼吁赖清德千万别重演蔡政府时代搞数位中介法，钳制言论自由，甚至走向独裁的阴影噩梦。念之在之的，就是让台湾重新恢复戒严嘛，让所有的权力由他一个人掌控嘛，每天在自打脸。赖清德就任后，全代会重头戏在决策核心中常委选举的派系分布，其中新潮流亲灿系的吕林小凤，原本应该投给稳当选的赖清德子弟兵林怡己，却因为盖了手印变成废票，加上林怡己没中签落选，新系保三梦碎，反倒被郑国会开砸了陈亭妃成功突围。最懂亲赖系统的新潮流、永延会及郑国会等派系共拿下6席过半，英系、苏系及陈亭妃共4席。赖清德未来如何整合党内，也将成为外界关注焦点。记者杨介吕军 S 组台北报道。 好，民进党昨天举行的全代会，那么等着选举，因为接下来马上就要面临到2026的县市首长选举了，所以这场选举呢，也像是在2026的一个初选热身赛。好，你可以看到有意来角逐2026的人选，包含在台南这几位。好，看到在王定宇的部分，林俊宪还有陈亭妃，那么。 王定宇是永援会，好，那这个林俊宪他是赖清德子弟兵，还有这一次单飞竞选的陈亭妃，那么在这个部分还有台北市王世坚，好，4位都顺利的当选中常委。那么在这一次中常委的席次的部分，也带大家来看一看，新潮流2席，好，青睐郑国会1席，青睐永援会1席，青睐民主活水1席，青睐那么英系2席，苏系1席，还有绿色友谊这个部分也是青睐。 1席，陈亭妃拿下了1席，所以在赖清德青睐系统部分，你可以看到呢，在这里总共是有6个席次，好，6席。那么青睐的部分好是过半拿下了6席的席次，但是灿系的人马给了青睐的林怡景1张的废票。好，在这边我们可以看到，那加上被郑国会除名的陈亭妃，那这个部分是不是还有4席这个所谓的不信赖？那么也显示赖清德未来在党内6比4还是有难关要过的，也就是说，民进党内派系厮杀还持续会上演。那么我们可以看到了，现在也传出了好，这个高雄的议员郑光丰，那么郑光丰是不是呢？这个跑票了，他是永延会，还有呢，英系的苏治芬也因为这一票取得了抽签资格，最终是抽中了当选中常委，但是派系人士说。 事实上，郑光丰呢，他在这个从头到尾就是陈其迈的人。那现在可以看到，在原本英系票数不够撑2席，传出高雄市长陈其迈的策反之下，所以郑光丰把票。 投给了苏治芬。那现在大信赖联盟6席，4席不信赖，新系比起了2022掉了1席。那当中这位呢，单飞来竞选的陈亭妃当选中常委，也就是大家要关注了。接下来2026台南市长的部分，好，即便呢在陈亭妃这一次没有派系的澳元，但是还是拿下2席中执委，上演了这个今天的大逆袭，还拿下中常委，也代表陈亭妃现在进入到党内的决策圈。 所以在2026的台南市长的话，这个选举恐怕接下来也是蛮有影响力的。那么在6比4的状况之下，现在并
不一定是赖清德说了算。那3席的中常委林俊宪、陈亭妃、王定宇都有意来争取台南的宝座，台南市长宝座。所以接下来看到在这个周3的预前会的中常会，恐怕还有风波。那么来看到，在这个媒体人张宇轩就说了，中常委的选举结果宣告，2026提名将不会是赖清德能够一手掌握。那现在另外我们也可以看到，刚刚提到有这个废票的部分，造成了有一些影响。那这个部分呢，这个桃园市议员林涛就认为说，灿系还是有1席尚存。为什么呢？吕林小凤投出了废票，让赖系少了1席中常委。他认为这是灿系最后的逆袭，也是呢对赖清德来这个清剿灭郑文灿的抗议。所以你可以看到，在这个中常委改选，现在呢反赖的声音是否还存在呢？那么现在民进党的全代会结束了，原本要被踢出正国会系统立委陈亭妃逆袭拿下了中常委，外界就评估了陈亭妃是为了要确保2026台南市长选举提名机制的时候能够保有话语权。不过现在也传出，在2026的台南市长选举可能会用征召的方式。对此，陈亭妃表示，赖总统在选台南市长的时候是经由初选出现的，2019也跟前总统蔡英文初选过，他相信赖清德会尊重民主制度。这个征召的模式有人传出还是谁传的？我觉得应该去追究这是谁传的哈。我相信赖清德总统他自己这个市长的时候也是这个经由初选过来的，有公告，然后有登记，这样一路，然后让台南市民来决定。那黄伟哲市长也是经由初选全民调，也就是登记公告登记，然后来进行全民调。所以我相信这是一个民进党非常重要的一个民主。像2022年我们也看到，就算很多都是征召的，可是屏东唯一一个地方初选的就是屏东。所以我相信南部地方执政县市，新的执政县市，只要我们一个新的局面，执政县市新的局面，它就是必须要用所谓的公告，然后全面这个初选民调的部分，这个就是游戏规则。所以我觉得赖总统是一向尊重制度的人，而且赖总统赖主席也是尊重民主的人。他自己在2019年也跟这个小英总统也初选过总统，所以我觉得一个尊重初选机制的人，绝对不会有人家说传出这个还那么久的时间怎么会传出？是谁在放这个风声？是谁故意要制造这种假象，然后造成主席的困扰？我觉得这才是比较重要的。好，民进党党中央的一个权力结构在全代会上改选，最受瞩目就是投票的时候，属于灿系北流的吕林小凤，她在选票投给原先分配的林怡景，结果又在自己的名字盖了个指印，所以这张选票呢，当场直接成了废票。对此，属于新潮流系的吴思瑶表示这是个意外，但是民众党立委林国成认为说这不是一般的印泥沾到，是整个手指盖下去，很可能这样的一个动作就是要表达不满。国民党立委刘许田认为说，赖清德在这个党内派系摆不平，未来很可能会用暴力来压制，达到团结人心。疑似灿系这个有意跑票，那当然就引起了所谓的轩然大波，也间接的导致了最后选举的结果，这个赖系跟非赖系打成了5-5开的这样子的一个平手。那关键人物这个吕林小凤议员，过去我跟他是议会的同事，他算是一个蛮照顾后辈，然后人也蛮好的一个大姐。那会做这样的事，以我的评估跟观察，即便是有意为之也绝非他的本意你就可以看到赖清德嘴巴上说要团结台湾，但是连党内的自己的事情都不见得能够摆得平。那么我担心未来民进党只会以更强悍，然后更疯狂的斗争路线，意图用暴力压制的方式来达成他所谓的团结人心。新潮流系有人本来配票配好可以稳每一次都是3席，但是选出来只有2席。这个我看起来也没有什么意外了那如果是不小心的话，那他是盖手印所以这不是去沾到这个印泥的问题，它是摆明的
我盖给这个人，然后我又把手印盖下去，这代表什么？就代表是抗议以及不服的这种迹象啊，会比较明显。郑文灿如果今天没有再被收押的话，我相信今天中常会的选举，中常委的选举是不是这个局面？单纯的这个投票的意外，就让它成为意外。那再多的解读，我认为这都扯太多，也都无济于事。选举已经结束了，未来只有一个团结的台湾派在民进党的中常会上。大家都说我变漂亮了，其实是气色好，肌肤保湿做得好，气色自然漂亮。我选择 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因为它用国际芦荟协会认证高品质的库拉索芦荟，含有大量的粘多糖体，类似于玻尿酸，可以帮助锁住皮肤水分，让肌肤长时间保持水嫩，还运用 TTS 技术增强芦荟的生物活性，修护舒缓日晒后的各种不适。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帮助您随时拥有水润肌、好气色，呵护您，呵护全家人，专属你的 KS Royal Care。